今天这个牛肉干超简单，甚至连烤箱都不用，只要一个电饭煲就能搞定。快让你的男朋友做好笔记，没有男朋友的也要自己动手哦。加入屏幕上的调料，抓拌均匀，按下煮饭键，倒出多余的水分，撒一大把白芝麻，翻拌均匀，再用电饭煲煮上20分钟。这个方法用其他肉也是可以的，每一块都可以嚼好久。吃不完的也可以像我一样找个罐子装起来，快做给你家的人吃吧。